原来是2只红嘴蓝雀霸占了福宝的水池，它们在里面叽叽喳喳的，吵死了。福宝平时睡觉的时候，只要听到有鸟叫，就会被吵醒。福宝被吵醒了，徐乃巴一起出归故土的福宝也曾对这种色彩斑斓的访客心存畏惧，尤其是那名为红嘴蓝雀的精灵，它或许在福宝的记忆里从无先例。此鸟性情活泼，食性广泛，其鸣声尖锐而略带几分挑衅意味。记得那日，徐乃爸轻启院门，意图引福宝探索外界，不料红嘴蓝雀闻风而至，让福宝瞬间警觉，甚至显露出几分躲避之意。福宝对这份来自自然的问候，渐渐由陌生转为接纳。红嘴麻雀等其他鸟类也成为了福宝学习相处之道的对象。他学会了如何在自然的法则下自由驰骋，尽管偶尔会被小鸟们叽叽喳喳的晨曲唤醒，扰了清梦，但福宝总能以他独有的方式表达不满。福宝睡觉都被这种鸟的叫声给吵醒了，福宝一被吵醒就开始骂骂咧咧，或是干脆起身，在院中上演一场欢乐的驱鸟记。家中顿时充满了他们欢快的歌声与嬉闹声。